怎么了？你看我的脸都卡满起皮了，最近不知道怎么了，嗓子痒痒的，一直咳嗽，然后脸也干巴巴的。你说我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啊？别担心，换季就是很干燥的。不过贴心的我呢，给你准备了一个小惊喜。惊喜？边，好舒服啊，还有股淡淡的香味，好好闻哦。那 Remax 加湿器给你安排上了，它可是有每小时200毫升的大储物量。它能够瞬间缓解空气的干燥，还能深层滋润肌肤。可视化水箱足足有1.2升大容量，还有防干烧设计，缺水时还能自动断电，特别适合你这种粗心大意的小迷糊。而且它还有2档可调节的渐变暖色灯，特别适合当小夜灯使用。怎么还香香的呀？因为我往里面加了你最爱的精油啊。老公你真好。